获了他史上最大的订单，这一单的话是有17000块钱的啊。现在打电话给收货那个老板，看他那边怎么说。喂。喂，你好。哎，你好，你这边是下了一单，在明天上午7点到那个新疆那边的是吗？到新疆那边，我看你备注哦，你等一下哦，我看你备注了，拉了是写的是那个什么精密仪器，是拉的什么东西来的？就是两台那个检测精密仪器来的。哦，两台。现在的话，一台的话，它是有多大的呀？这个东西我不知道能不能装一下，你一台多大的呀？也不是很大，我看到你的车是能装得下的。1.2米左右。哦，1米。宽度的话，差不多80公分左右吧。哦，那这样装两个应该没问题。我的车是有3米长的。那你这个东西，我看你加小费加2000，运费这些所有费用都差不多20000块钱，你干嘛不寄那个物流过去？不是更加省钱一点吗？这样搞下去又20000多块钱了哦。不是哦，你这一趟的话，刚刚我看了有4000多公里，我也不能保证说100%没事哦。那到时候如果就假如说，如果这过程坏了的话，我要不然要赔给你还是怎么样啊？师傅，你可以开慢一点嘛，小心一点开咯。坏的话，很当然是你们那边赔咯。那你这样说，那你一个东西，它一个仪器大概多少钱的这种东西啊？大概是10-20万左右吧。哇靠，10-20万，那这一个我搞不来呀，4000多公里，10-20万，谁敢担这个风险？万一坏了是吧？我赚你这1000-80万块钱的都不够，我再拿钱赔你，我搞不了这趟活，我这太风险太大了。你可以慢点开嘛，你小心点咯。不是慢不慢？东西绑住它呀。4000多公里，这里面呢，你之前机务都搞坏了，4000又不是说只有几公里的路，那我干不了你这一单了，老板。用的，如果这边的话，我可以再给你加10块钱的，你可以慢点开，给送过去给我吗？我那边也急用着。不是说加不加钱呢、啊？哪怕你再给我加个3万-5万是吧？我也想赚你这个钱是吧？万一路上磕碰了是吧？这对谁都不好。我也说句实话，我也就是个开车的，真的是烂了的话，两个这里面加起来20-30万、啊，我不好意思老板，这个我搞不了，我不知道是拿这么重要的东西。有两台机器是坏了的，你再帮我拉回来这边。到时候是吧？拉回来这个都好说，只要过去，我怕把它搞坏了，我搞不了，不好意思，老板，真的搞不了。它这东西太贵重了，如果是吧，几千块钱的东西，那我还可以是吧，搏一搏。但这太贵重了，不好意思，搞不了了。你再想其他办法吧，老板。那好吧，那也没办法。嗯，那你这样的话，我再找另外的。行，不好意思了啊、哦，那行，这样啊、哦，好，行，好，这样啊。还想着把他这一单拿下来是吧？顺便去旅个游，也见一见识一下。没想到人家的东西价值20-30万，有点可惜啊。因为之前我也看过这种单，一直以为是假单就没抢，然后今天突然来了，现在就抢了。这一趟搞下来是吧？按照我这边算的话，能有个1万2左右吧。哎，想想有点可惜哦。如果是你们的话，你们会抢这种单吗？